个星期真是超级开心的，因为我去到公司见到了我的同事。哎，后面这座桥好美啊！周末的活动有一点丰富呀，我们马上就要走到我们家附近的这一家餐厅，它提供各种各样的 cooking class。终于到了，每次都路过，今天可以进去看一看，瞧一瞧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，这个是我们的厨桌，我们一会儿要做的四道菜吧。哇，这是第一道菜就有这么多原料啊！ I brought a camera to record my experience.甜点 fried banana， 上面是香草冰淇淋，Hello 大家，今天是星期日，最近录的都是那种说话类的视频，好久没有记录一下生活了。上一个星期真是超级开心的，因为我去到公司见到了我的同事。今天是我一年多以来第一次 onsite， 也就是去公司上班，超级激动的。就从去年疫情以来一直到现在一年多一年半的时间，几乎是没有任何的面对面的社交，很难见到朋友，包括我的上学啊、毕业啊、实习全部都是远程进行。所以上一个星期去到了公司，见了大概有20多个同事吧，一下见到这么多人有一点 overwhelming， 但是同时呢又觉得真的特别神奇，就你终于可以见到你同事头以下的部分了，就见到真人跟视频聊天感觉还是很不一样的。
美国这边大部分人现在都已经接种了疫苗嘛，所以很多公司就开始陆续的回去上班了，就要求员工 on site。但我们公司呢是以后宣布都永久性的，也不是永久了，就是 default 是 work from home， 就是大家都可以在家里面办公，你想来公司也可以来。好有坏吧，但是我觉得自从上一周体验了一下坐40分钟的地铁去公司，然后再坐40分钟的地铁回家的感受之后，真香。就很奇怪的是，我去公司上班，就周围那么多同事，大家都在办公，就是有的人在敲键盘啊，有的人在说话，我就很难集中精神，这样子反而没有那么的有效率。在家里办公，就你可以把自己的环境打造成一个自己比较舒服想要的样子，可以放音乐啊，然后就是弄成一个你很舒适的环境，这样子工作起来反而更加 productive。所以我感觉疫情好像还真是从根本上彻底改变了很多人的习惯呢，就包括人与人的社交啊，公司的一些政策呀，还有小到我每天的一些生活习惯啊等等。我觉得疫情它的影响也不完全是负面的啦，也还是有挺多以前从来没想过原来还能这么 work 的方式。下一周呢，我也打算记录一下我在家办公的一天是什么样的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期待一下。那我们就之后再见啦。Oh my god， 今天是我学习滑板的第一天，我买了一个长板啊。我看网上很多滑那种长板的人特别的酷，于是我就下单了一个滑板。是美国这边的长周末，放那个国庆节的假。没卷头发，感觉卷头发有点怪怪的。今天约了几个朋友去中央公园那边一起滑，是我第一次加入这种滑板俱乐部。我买的是那种长板，就是长板和普通的滑板比起来，它的长度更长，更适合新手，就滑起来更稳嘛。然后目前我觉得真的，我真可以理解什么叫做，在光滑的地上摩擦，就在那种光滑的地板上滑滑板，真的是特别特别的爽。就你戴上耳机听歌，你就整个就是沉浸在自己的世界当中。然后晚上可能会去湖边看一个烟花，感觉这个长周末过得非常的充实呀。我现在已经到中央公园啦，准备去和我的朋友们会面。哇，这个滑板真是特别重，我感觉我拿着，走在路上感觉就一直在锻炼我的那个指力和肱二头肌的力量。哎，后面这座桥好美啊，之前都没有来过这一块儿，今天除了滑板还可以多拍一拍照，感觉天气啊超好的，特别适合滑板。你好酷哦！I got my peaches out in Georgia. Oh yeah, shit. I get my weed from California. That's that shit. I took my chick up to the north, yeah. Badass bitch. I get my light right from the source, yeah. Yeah, that's it. And I see you. The way I breathe you in is the texture of your skin. I wanna wrap my arms around you, baby, never let you go. And I see you. It's nothing like your touch. It's the way you lift me up. Yeah. I'll be right here with you till the end. I got my peaches out in Georgia.
今天什么感受？今天爽啊！好多人啊！You took that job two states away. I count the days as I wait these tables, trying to save the bird to come and stay. And the smile's on the